长黄玲芬今日来到台湾，谈论 AI 相关的发展，以强调公司会继续成长。台湾虎航去年12月无甲旅客身份验好势，旅客怎上唔着飞行机，违反规定受罚15万。昨夜台检各项特别条例的规模，68个民间团体上街头谴责昨夜封杀各项自主。你好，欢迎收看公视第几台 AM 新闻，我是曹欣。伫咧去年12月，台湾虎航无甲旅客的身份验好势，旅客怎上飞行机，毋过上唔着去，也这是违反民用航空保安管理的办法规定，涉罚台湾虎航15万。民航局证实这件代志。也针对这站，台湾虎航是回应讲，因有伫咧第一时间来主动通报，接受主管机关甲因处罚，也已经改善这个相关的事项。去年12月，一旅客原定坐台湾虎航班机对高雄飞往东京成田，却是坐上高雄飞台北的班机。地勤人员无伫当时发觉，随后伫检查票根时发现有各样，才赶紧甲已经上飞行机的旅客带落飞行机。民航局讲，本来已经违反民用航空保安管理办法，罚虎航15万。虎航讲当时主动发现，及时依照相关程序来处理，对着开发甲经过处分虚心来接受，并且已经完成改善。我们用到的远端机坪的时候，这个时候因为还中间多了一个接驳车的过程，可能在后续的登机作业上面，我们如果没有再去做一个人数的清点，可能就会发生错误。2024年发生过旅客坐外籍航空要到马尼拉，飞到一半才发现是枉数误，最后由航空公司补偿，订买飞行机票。2015年后，民众因为检到登机门，竟然一条无共经国际航空公司班机，当时由航空公司协助飞登去目的地，相关地勤人员也用处罚。旅游部落客指出，登机进前，航空公司有多层的机制，包含登机门检查登机证、进入机舱、由组员搁再开入航班。部分航空会有总人数清点，这类航空的保安事件，可会发生伫同时间有侪航班作业的情况下。提醒旅客提早在登机时间开始之前就抵达登机门，不要压线抵达，要确实进入到登机门的区域，并且核对荧幕上面的航班号码以及目的地。不小心起飞以后才发现自己误搭飞机，并且已经到达目的地的时候呢，在当地因为没有相对的签证，除非办理落地签，并且及时的进入到机场，有可能会遭受到必须要原机遣返。专家提醒，最近发生旅客因为食饭问题延误赶袂赴飞行机的事件，提醒旅客嘛要多多注意登机资讯，及时开入航班甲登机门的资讯，确保入定的顺利。记者综合报道。回答执行长黄玲芬提早今仔日来到台湾，谈论 AI 相关的发展。黄玲芬强调讲，公司会继续成长，也明年这个六头会共款强。也针对伊甲美国总统川普做伙访问中国，黄玲芬表示讲，伊感觉真荣幸。一到台湾，随后要将照相片，要请回答执行长黄玲芬签名翕相。原本预计伊要伫27到台湾参加调研宴，不过黄玲芬行程大变动，改做23下晡到台湾。对媒体问到中国市场 AI 发展、台湾供应链这议题，黄玲芬是一一回答，也对陪美国总统川普访问中国这件代志强调是真公平。I was greatly honored to accompany President Trump to China. It was a historic trip. It was a very important trip, and I applaud both presidents for having a successful summit. 外界关心中国市场，也有 AI 晶片出口议题。黄玲芬讲 ，H200嘅核心出回到中国咯。$200 billion is not today; it's someday, and it includes, of course, all the data center CPUs, and this is a new market for us. 对超美进行宣布增加投资台湾100亿美金，黄玲芬讲，回到过去早已经投入超过这数字的资源，支持台湾的伙伴，不里有互相比较的意味，也讲到台湾供应链的重要性。Vera Rubin is going to be the most successful generation so far. Hopper was very successful, of course. Grace Blackwell has been incredibly successful, and Vera Rubin is going to be even more successful than that. 黄玲芬是到南港敢若挂工厂参加回答台北开发者大会。黄玲芬讲，就算公司规模已经真大，伊愿会继续高速成长，明年会维持真强的成长。对台北新办公室进度，伊讲若有活动，伊应该参加。记者综合报道。
来讲，各项特别条例行政院版本地是提出1.25条，不过立法院通过是敢通过7800亿。在野太监规模，这就引起议论。也伫咧今日下晡有68个民间团体因招民众上街头，谴责在野封杀各项自主，因支持总统赖清德提出第2摆各项特别条例。大华口号化为真和平爱国防游行队伍真长，对立法院在野三读商业国会委制通过7800亿国防特别条例，引起民众议论。有68民团号召民众行上街路，展现守护家园决心，谴责国民党加民众党封杀台湾强化国防的机会。看到了就是像俄乌战争的历史，还有美伊战争的历史。你有自主的国防实力，那你就有守护自己的一个可能。我是很不想站出来，可是非站出来不可。既然我没有办法用手表达意见，我是说投票去罢免他们，那我用脚可以吧？在野三检有算规模，对着打造台湾之盾，恐惊无度形成完整战略。黑市专家陈彦星就出面警示，台湾国防掌防拔卡拔手。上较重要的，会当甲共产党解放军拍咱的飞弹，拢会当甲伊拦截掉，而这个技术甲产能，拢甲咱害掉。游行群众支持总统赖清德提出第2摆国防特别条例，只不过现场无看到民进党的高层也是公职参加。国民党立委王晓玲讲，支持国防自主，杨国绝对袂互甲民进党友好人士甲企业趁机会倒空。一些国防自主的产业就看起来都是由绿油油的团队啊，那基本上也不具有这样的一个专业能力，所以对于国防自主的部分，我认为说我们支持，但是应该要严格审查。谁在削弱保护我们孩子跟家人的安全的那样的政党，国人应该要醒过来，用我们的民主的方式淘汰这些祸国殃民的做法。今日美国对台湾140亿美金的军事购买，美国总统川普也未做出决定，不过传出可能暂停。民进党主席吴国昌对此表示遗憾。那只不过我们一直等，等不到美方那边任何公开的宣示，那只有私底下告诉我们说，第2批军售没有问题，那请我们放到军购特别条例里面。对这军事购买案若是发生变化，是不是影响台美的关系？吴国昌讲，希望双方关系敢若想搬就上款坚定，英国政府必须要求美方讲清楚。记者综合报道。爱讲清楚的可能阁有中国。又搁传出有一贯道的道亲去到中国，结果被拘留。海基会表示讲有3个道亲唔知影什么原因，就去互中国限制人身自由。也这个代志对2019年到即马是已经有19个台湾人因为宗教伫中国互人拘禁。还有台湾一贯道信徒去中国被拘禁，海基会秘书长罗文嘉指出，有3位道亲分别去福建、广东，说服对方以不明理由限制人身自由。中国也无向咱国通报。陆委会副主委刘文杰23出席活动，也做出回应。目前还是在拘留中嘛，那我们也希望说，对面不要再对我们一贯道的道亲做出这样无理的拘禁或是搜捕。在中共眼里看来，所谓的一贯道，在他们看来就是邪教。根据海基会统计，自2019年到今，累计有17个个案，有19个咱国民众因为中国的关键定着国防拘禁。高于一贯道上侪有13案14人。对此刘文杰事件，一贯道和中国看作是邪教，海基会也呼吁一贯道信徒唔通去中国。中国对于言论的自由、政治的自由、宗教的自由都有很多的限制。每个地区都有它特殊的文化跟宗教习惯，出国交流旅游、入境随俗非常的重要。海基会的当务之急是可以尽快的透过管道了解这3位道亲遭到拘留的原因。李干受呼吁政府赔偿咱国民众被拘禁的原因，尽速协助因转来。500亿针对中国执法不稳定，才会发生无法度预期的风险。只要说他认为有一点风吹草动，尤其是像宗教这样子，有可能会对于他共产党的统治带来相当程度的一个权威的动摇的活动，他就会采取非常严厉的措施。学者观察，中共反对宗教同权群体的能力，恐惊颠覆政权，所以长期以来打压迫害宗教的自由，救出中国政权。记者综合报道。
要来讲美国太空探索科技公司5月2日对德州南部发射第12粒星链火箭，也这嘛是 SpaceX 上新版本星链 V3 第一摆来起飞。也讲到马斯克计划 SpaceX 上近后个月伫咧纳斯达克挂牌上市，这边的起飞就真重要，因为可能会影响投资人因的信心。4, 3, ignition. 前一暗因为技术问题取消头一摆，一日发射了后 ，SpaceX 的上新版星链V322搁起飞，总算顺利成功。因过这摆飞行并不是真顺，超导向推进器虽然如预期，甲就8部分离，因过未当完成所谓的返航点火，搁伫失控的状况，真紧坠落地球，落入墨西哥湾水域。另外，火箭伫太空中出行一段距离了后，其中的一台引擎故障，造成飞行轨道出现偏差，终其尾是成功落地印度洋过程火焰式过喷。SpaceX 表示，有关伫下当稳准的范围内。Because the end goal here is to take us to Mars, and that's just mind-blowing to me. And I've submitted my application to be one of the first passengers up to Mars, and I'm waiting on hearing back from that. 第二位德州南部发射的第12粒星链 V3是目前全球体积上大、力量也上强大的运载火箭系统，伊整体组合达到124公尺，直径9公尺，比前一代星链的高度远超过1公尺。引擎推力也更较大。路透社报道，星链 V3是世界内体悬星链卫星的发射频率，是马斯克为实现载人登陆火星来建造火箭，加执行美国国家航空参太空总署未来月球任务。It was absolutely thrilling. And those sonic booms were like the loudest disco louder than any disco I've ever been in. I think my shirt was rattling against my chest. 另外 ，SpaceX 计划上近伫6月12日伫美国纳斯达克交易所挂牌上市，高达目标上看1.75兆美金，挑战改写全球史上上大的公开募股纪录。所以，这摆起飞也可能影响投资人的信心。公司新闻新录的编译。看到中华伫咧早暗，有一个查甫人以驶火车煞失去控制，弄路边的电火条甲火锅店。这件事故是造成2个人死亡，1个人受伤。也验落确认讲，这个查甫人有食毒，抑个驶车。警察是当场甲伊掠走。半暝一台火车突然失控，弄伫路边的电火条甲火锅店。店头准备要休困80岁姓林老先生，一家伙仔3个人等伫门口咧抬杠，直接轰隆着造成2死1伤的悲剧。有一部分撕裂伤，因为80岁的伤者呼吸脉搏皆较为弱。途中转为欧卡。代志发生伫2日暗9点外，地点位伫彰化市中南路3段。姓林的老先生甲56岁大查某囝轰隆，头受伤当场无喘气心跳，送医急救双双宣告死亡。69岁姓黄的后倒骹骨头一去。3个人迄暗时来到县长第2竞赛开的火锅店抬杠。压碎的火车车头有明显的火迹，48岁姓李的驾驶卡伫驾驶座，消防人员破坏车门救出。毒品翠暖快胎阳性反应，互警员当场逮捕。那个驾驶毒驾了，就是毒驾，他整个人都是很恍神啊，都整个人都不知道怎样人啊呢。毒品唾液快筛阳性反应本分局立即将驾驶人以现行犯逮捕，调查后将依涉嫌违反刑法第185之3条公共危险毒驾罪移送彰化地检署侦办。这是伫这个月测试中华路桥2死2伤车祸了后，彰化市单过第2件度假重大交通事故。确实惹事的原因也有待调查，警方后手将姓李的驾驶以刑法公共危险度假罪嫌移送彰化地检署侦办。记者综合报道。嘉义民雄火车头早起9点时熊熊熄电，也民众伫咧看火车的时间，也要上楼就楼无电路无电梯是真无方便。火车头表示讲，这是边仔咧做铁路高计划的施工单位，甲火车头的专用电缆乌断去才会来熄电，也火车伫咧行是无受影响。根据上新的掌握，火车头已经伫咧暗头有电会当用。火车站头前的电视画面变甲乌乌，显示上北路南的火车时刻表的云雾也无效。今日3台更加发现列车停的所在，开车顶也无倒，原来是火车站停电了。铁路高架化的厂商，他们今天要挖洞要买那个侦测器的时候，不慎挖到台电供应民雄站端的那个电缆。
嘉义民谣火车站伫23世纪9点开始，因为铁路高架化的工程单位伫火车站附近时间确实无设立乌着管线，造成车站停电，电梯也为着安全暂停使用。家长只好拿扛囡仔车，拿一手牵囡仔慢慢爬楼梯，要时段无度坐电梯，慢慢行入楼梯。即摆停电至少超过5点钟。我电。那无电啊，还发卡条啊？哦，有真麻烦哦。加在停电无影响列车正常发车，时间单位有计23下晡4点进前会使修好。代替讲车站已经伫暗头啊恢复正常的供电咯。记者生活报道。以美诊所到健康来投入，这又是引起外界对温书的关注。也分林斗六社口理科的服务中心遐公共便所讲，只要爬去你边仔的道行腿，就会当对遐的空间看到便所内底的动静。也这管护工会赶紧来改善。也伫台中暂静的这个秀泰购物中心的查某便所，嘛有民众发现讲呢，对外旁是有30公分遐尼宽。业者接到通报，是赶紧把这个坑补起来。这边是洗手台，你可以录一下。民众为洗手台边仔的空棚捅出头，看视科会发现另外一边竟然是便所。台中有民众伫社群平台反映，最近去东区暂停秀泰 S 二馆3楼的便所，发现边仔一间是查某便所，对外有大约30公分宽的空棚，提起网友去便所爱洗字。我这样整个人侧身都可以进去，应该至少也有个30公分吧。如果真的遇到那种有心想要偷拍，或者是那种可能小朋友好奇，就可能会从那边钻进钻出，蛮没有安全感的啦。这个购物中心有商场甲电影院出题的人真多，其他民众认为代志涉及温书去便所会提高警觉。那比较隐私嘛，女生上厕所的地方，对，我会觉得说外面是不是看得到那个里面，我就可能会先稍微看一下附近是不是就会像不像，会不会有像这样的缝隙之类的，就会另外特别注意。业者表示，便所门旁设计造成民众不安甲顾虑，已经随封起来，后手会专门检视馆内设备。东莞因为便所温书引起议论的，也有婚姻关岛市的社口旅客服务中心的公共便所。今年底加都引进无印良品门市业者进驻，即嘛有民众发现，只要爬上公共便所边的道行天，就会当透过中央夹层看到便所内动静。没有发现，可以加强。厕所设计就是为了通风，那因为后来因为逃生梯的那个设置之后，会有这个落差，那这个部分我们赶快来处理。婚姻管府表示，建筑建体设计以通风为主，道行推是后来设置，后手会赶紧改善夹层的问题。记者综合报道。气候变迁甲人为的活动是冲击海洋的生态。伫咧偏湖都有一阵少年家因投入保育，要透过艺术、透过观光，互愈侪人知影讲保护环境毋若是口号。稍等的7点半，台记台青春咱的梦来看这阵少年家是安怎用行动来守护偏湖迄片蓝色的海洋。湾区偏湖的陈文亭是海参馆的畅水饲养员，伊若经营海洋观光，嘛投入珊瑚甲环境的保育，希望透过海底生态旅游，互更加侪人重新看到海洋的生命力。不过，自然环境甲人为介入之间，倒一个才是真正对海洋好的方式，嘛才做伊一直咧思考甲面对的问题。安怎是对环境好的？阮用阮家己的方式去试看卖，边学边看边做。了甲种苗厂合作，所以就开始有投放砖啊，或者是富裕啊，或是放黑卡菇，嘿。阿北要来玩哦！你们会坐游览车来对不对？会。海漂是颜色的艺术家，对设计用捡来海洋废弃物转化做艺术创作，把污染变作是互人重新思考的媒介。伊甲创办人邓彩玲透过市集、展览甲活动，希望互更加侪人理解保护环境，毋若是口号。咱咧做的迄个海废创作，其实放在就是厝内底，其实是会使足水的，嘛是会使用的。像我这次是主办单位，我就是提供租的餐具给大家，就是我们快乐的时候，不一定也要制造麻烦给大自然。为清理海沙堡到创作，
为研究到教育，有愈来愈多人用无同方式守护这片海洋的未来。安怎以和平湖这片美丽的海洋，毋但是专家的责任，更加是社会大众需要重视的课题，才会当互更较侪人看到片湖海洋映熟的水。记者综合报道。南投德山社寮国中去到美国参加风力能源世界比赛，伫国中开放风机组摕到冠军。总统府伫第一时间发出贺电，甲这学生囡仔说恭喜。用炮声欢迎摕到世界冠军的社寮国中同学韩老师。这阵台湾之光透早落飞机随到德山指南宫来感谢土地公土地婆，嘛感谢庙方行各界的赞助费用。当地乡亲大家嘛拢感觉真光荣。看到这么多的乡亲这样子，以前心情跟反应又是怎么样的？我吓到，感觉很开心，然后很不真实，觉得自己办到的很厉害。在囡仔拢真上进哦，他们去学习，真的再没有想到说。这么偏僻的乡下的国中生，会当得到全世界冠军。南投德山的社寮国中，顶日去美国的威斯康辛州参加2026年气味的风力能源世界赛，摕到国中开放风机组世界冠军。老师讲，在美国比赛过程中，其实嘛有拄到困难。头起先因的风吹链坐袂起来，原因是美国的风速慢较多，学生赶紧换起啊，真紧就互枫叶转起来。伫美国遐的风较细港，阮的枫叶拢转袂起来。敢若这改变甲这调整，阮着开半工的时间，全部的老师家长拢袂当动手帮忙，全部还有囡仔家己去做。带队的老师讲，虽然正式比赛和练习有小可无共，毋过学生表现真稳定，摕到冠军是大家日常的累积。这个气味着风力能源世界赛。今年有125队参加，摕到世界冠军，嘛，互世界看到台湾科技教育的实力。咱总统府第一时间嘛发出贺电恭喜，嘛显示着对这个比赛的看重。记者安秀南投报道。各地天气真正有够烧热，台东有机会透烧风，甲明仔载日时台南高温可能会冲到38度咯，中华屏东卖热到36度，咱观众朋友就要注意避免掉沙。也后礼拜五会有黄色雨的锋面来接近，不过专家是分析讲这回这个雨啊，应该袂落伤久。日头赤炎炎，感受真热。大台北地区伫早起10点外，高温就超过35度。全台上高温出现伫台南玉井下到超过38度。台北市大安新民公园也伫过头了后，测到37.4度的高温。气象署发布高温资讯，提醒各地天气烧热，台东县有烧风发生的几率，台南、屏东拢有38度高温以上发生的几率。未来1礼拜天气像热天。在星期4之前都是相当的高温而炎热，特别是在下礼拜2、礼拜3这2天呢，温度是最高的。各地继续高温烧热，尤其南部内陆，加大台北华东唱国，高温37度以上，一直到29方面外近，天气才会开始无稳定。到时中部以北甲东北部地区会转为局部短暂阵雨，还是雷雨的天气形态。其他地区也有南山短暂阵雨，还是雷雨。专家指出，这波黄色方面移动速度紧，刷落6月初3，各有一波黄色方面。目前看起来，这2波锋面的影响，其实它的滞留性相对是比较差啦，就是属于那种比较移动快的这个锋面。专家也提醒，后礼拜起，菲律宾东方外海附近热带系统有发展做风台出势，有测路线会往琉球将高度方向刷动，保证对台湾无直接影响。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明仔载气温。北部地区25度至33度，中部地区25度至34度，南部地区25度至35度，南部地区25度至35度。高岛地区24度至30度。感谢你收看今日AM新闻，稍等下请继续收看青春内幕，明仔载同这时间再会。
拜。